元旦宣示今年最重要的就是拼经济，今天上午就率领了外交经济部长，邀请了各驻外代表跟经济参事一起展开研习会，把拼经济视为作战，要各个代表规划好执行的路径图。而即将上任驻美代表的沈履循也特别搭机回国来参与。马总统亲自督军，率领经济外交部长替驻外代表参事34人上一场 TPP 经济特训班。希望在场的各位大使跟经济参事，一方面利用这一个礼拜的时间，深刻了解到国内民众拼经济的决心，政府拼经济的规划，这是一场大兵团作战。将拼经济视同作战，马总统期勉大使规划拼经济路径图，为台湾争取商机。只不过想轻松来一个我问你答，却连阵前大将都不认识。知不知道是哪一种产品？非向大陆买不可。啊，中药材，答对了。你从哪来的？要不说驻纽大使有点糗，但这位马总统肯定很熟悉。连天金普聪接掌驻美代表，沈履循上任在即，似乎也准备好了。我这在准备啊，我赶快来参加这个会议准备啊。还没上任就先以代表之资来见习，外传原驻英遗缺将由外交部次长施亚平顶替。今年拼经济更换人事布局，马总统力拼最后任期，政绩亮点。记者黄明君、林千里、米珍台北采访报道。